百工讲台语，台语讲百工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信老师，欢迎大家收看今仔日的百工讲台语。今仔日啊，要和大家分享的主题是，我伫药局讲台语。咱台湾啊，实行医药分流的制度啊，医生负责看病，啊若cấp药啊咧，就要药师才会当进行啊。相信大部分的观众朋友，拢有迄看诊了后，佮去药局甲药师领药的经验。另外，咱也有寡简单的镜头，嘛会当去药房买寡便药啊，倒来家己处理哦。那安尼啊，咱伫药局会用到什么款的台语对话咧？今仔日的百工讲台语啊，咱就要来和观众朋友做伙来分享。大家拢有看病了后啊，去领药啊的经验。一般若是看诊看煞，咱会摕到药单和健保卡去药局啊，佮甲这两项啊交予药师，甲讲你好，我要领药啊。安尼啊，等药师确定咱的名姓了后，就会替咱准备药啊咯。摕到药啊了，看是食药啊，还是顾药啊，咱来问药师讲啊。这药啊，敢爱食饭饱食，还是空腹嘛无要紧？这块药布搭偌久爱抓落来？安尼啊，药师就会详细甲咱说明药啊的用法。另外一种情形啊，是咱要去药房买便药啊，像讲啊，咱若喙破要去药房买药啊，咱就会当问药师讲啊，请问喙破用倒一种药啊较快好？安尼啊，药师就会甲咱推荐好的药啊。当到药师甲药啊摕来时，咱就甲问讲，这是用喷的，还是抹的？喷了、抹了，敢会当随食物件？安尼啊，咱就会当得到详细的资讯。那照这来做，就会当来解决咱喙破的症头咯。啊，若是要买外伤要用的药啊，嘛会当问药师讲啊。请问，这款 OK 泵敢会当搭咧洗身躯？倒一种消毒空喙的药品较袂生？安尼问啊，咱就会当伫药局买到上适合咱的药啊咯。复习，你好，我要领药啊。这块药布搭偌久爱抓落来？喙破用倒一种药啊较快好？这是用喷的，还是抹的？这款 OK 泵敢会当搭咧洗身躯？倒一种消毒空喙的药品较袂生？各位观众朋友啊，伫药房讲台语，敢毋是实用佮简单咧？那后回去药局的时，就会当试看卖哦。今仔日的百工讲台语就讲到这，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，咱后摆再会。